七家湾溪拥有台湾樱花沟吻鲑的家乡的美名，属于大甲溪上游的一部分，地形多变而且隐蔽性很高，造就了非常适合樱花沟吻鲑生存的环境。因此七家湾溪不仅吸引了大批的樱花沟吻鲑在这个地方栖息，更是拥有最多樱花沟吻鲑的河域。在抵达七家溪湾之前，不妨欣赏沿途的高耸山林以及碧绿的溪水，大口大口地呼吸着最自然的空气，让这眼前的好山好水带你进入一个纯净的世界。